我是主持人孙培伦。今天我将同您一起走进一个未知的神秘空间。这个空间您可能从未接触过，并且在以后的生活中可能也接触不到它，它就是四维空间。一提起四维空间呢，可能不少观众就会说，四维空间就是三维的空间再加上一维的时间。没错，您说的这确实是四维空间，但是却是四维的时空。而今天我们将要探索的，则是纯粹的空间上的第四维。按照人们固有的观念呢，空间是由三维构成的。如果我们面前有一个空间的直角坐标系，那么我们无论如何也不能从这三条相互垂直的直线中再做出一条直线与它们相互垂直。难道这就预示着四维空间是不存在的吗？科学家们就通过自己聪明的大脑为我们揭示了这一问题。他们采用类推的方法为我们举了一个生动而又较为难懂的例子。假设我们是生活在二维平面当中的一个小人，我们周围的世界只有4个方向，上、下、左和右。我们的世界当中没有前和后。所以如果有朋友问你现在所处的位置，那么你只需要告诉他你在二维平面当中的2个坐标就可以了。那么在这个平面国当中啊，有一位国王，有一次因为你犯了一些错误而得罪了这个国王，结果这个国王就把你关到了二维平面当中的监狱中。接下来在监狱中发生了一些非常奇异的事情，这件事情惊动了整个二维的平面国，而且连你自己也解释不了。你自己在最后回忆说，我被一股强大的无形的力量拉离了自己的世界，随后我看到了一些非常特别的景象，我看到了无限多个自己的世界，我从未见过那么多的世界。然后这股力量又把我送回了自己的世界当中，送回了我们的平面国当中，但是我却不在监狱里面，而是出现在了监狱的外面。我也不知道这一切是怎么发生的。那么讲完了这个小故事，您是否听明白了呢？还是让我为您解释一下吧。其实二维平面国就是一个平面，而对我们三维立体的人来说，这个小人只不过是一张纸、一张纸面、一张纸画，所以我们看上它很脆弱。而二维的监狱对我们来说，也只不过是一个圆圈，我们能够轻易地把这个小人从他的监狱中拉离出来，并且把它放在平面国中的别的位置。而这个小人在被我们拉离的过程中，他看到了我们的三维世界，但是由于他的眼睛是二维平面的，所以即使他看到了三维的世界，也不能看到三维的景象，而是看到了三维的景象在二维的无限的投影，也就是无限多个切面。所以他看到了，感觉就像是在看无限多个自己的世界。当我们明白了这个道理之后，我想就能够更好地理解三维世界与四维世界的关系。如果四维世界真的存在的话，那我们感应不到它，就不是一个偶然现象了，因为我们不具备四维的眼睛，我们的眼睛只能看到三维的物体，但是却看不到四维的景象。这说明了四维的世界是不存在的吗？我想不是这样的，因为我们还可以用我们的大脑去思考。科学家们就想出了另一种方法来证明四维世界的存在。大家可以看到我身边的屏幕，在屏幕上有一条直线，有一个三角形，还有一个三角锥体。那么这3个物体分别代表了3个不同的世界。一条直线呢，就是一个一维的世界，而底下的三角形则是一个二维的平面，它是由3个点构成的。下面的这个3维的物体，一个三角锥体，它是由4个点构成的，代表的是3维的世界。那么科学家就通过类推的方法想，如果我们能够将5个点连接起来，并且每2点之间的直线是不重叠的话，那么我们不就得到了一个4维的物体吗？的确，这个方法确实使我们了解到了4维的物体，但是我们却还是看不到这个4维的物体，而只能看到4维物体在3维空间当中的投影。但科学家们的做法已经使我们对4维世界展开了更深的了解。在了解了这么多4维世界的概念之后，让我们来想象一下，
认识四维世界对我们有什么作用？我想，其中有一个很有用处的地方，就是我们能够通过四维世界来解释三维世界解释不了的事情，比如说心灵感应，再比如说空间中不由自主、不明漂浮的小球。可能这些东西都是不遵守三维的定律，但是它确实可以通过四维的理论来解释。了解四维的世界，不仅能够使我们的科学产生长足的进步，而且这种对未来的追求以及对未知的求解，会使我们的科技越来越进步。好了，那么在本次节目的最后呢，就让我们一起来欣赏一下一些四维当中的物体在三维当中的投影。Here is the hypercube. Of course, it's spinning in space, so that we can appreciate all the details. Notice, for instance, that the hypercube has 16 vertices. Here's a little newcomer. It's the most beautiful of my discoveries. An object that I call the 24 cell. It has absolutely no analogue in dimension 3. It's a purely four-dimensional creature. I'm very proud of my discovery. Look how wonderful it is. 24 vertices, 96 edges, 96 triangles, and 24 octahedra. A real little gem. Here is the shadow of the 120 cell in all its majesty. A rather complicated majesty, you have to agree.观众朋友们，本期的四维之旅到此就要结束了。您是否觉得意犹未尽呢？让我们下期节目再见。